我爱小甜瓜，我要跟小甜瓜一样棒。真的是一个很好的教材，因为现在的小孩子没有那种天真。我觉得校长举办这个活动，这个教材真的是对未来的小孩子真的是很好的。今天借由这个活动，真的小朋友真的，我看到每一个小朋友眼睛都瞪得大大的，很非常专注的，那代表说这个团队，我们新唐人团队制作这个影片呢，真的是非常用心，那可以抓到小朋友的一个心点。